My song for you this evening, it's not to make you sad, nor for adding to the sorrows of our troubled northern land. There were roses, roses, there were roses, and the tears of the people ran together.There were ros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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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the tears of the people ran together. 在爱情的国度里，你是我的 king， 我是你的 queen。小时候和男生走得近一些会被父母禁止，说那是早恋，羡慕那些恋人可以坐在一起看流星滑落，看时光飞过。长大了不断不断与人相处，才慢慢慢慢懂得爱情的路也许很长，也许很暗，也许没有一盏路灯点亮，甚至在爱情的铁轨上会没有一辆列车抵达。但是我依然相信，在这个世界上总有一个人是属于自己的，只是他还没有走到我的面前。我在等待，等待着他的到来。单身公主要吻过多少青蛙才能找到真正的王子，又有多少王子被吻过之后会魔法失效变回青蛙？单身公主最最重要的必修课程就是能够从一群青蛙中找出一个真正的王子，又能从一群王子当中剔除一群冒牌的青蛙。每个女孩的心里都藏着一个关于婚礼的梦，衣服有无数衷心的祝福。平凡的女孩会在梦想成真的那一刻化身成为全场最美丽的公主。我希望每个结婚的女生都能成为最漂亮的公主，我也希望当我结婚的时候，也能成为最漂亮的公主。不要给我一整片森林，我会迷路。我愿意为一棵树放弃一大片原本就不属于我的森林。我只希望这棵树是完完整整属于我的，它可以不高，但可以给我一片树荫，容我安安静静地休息。它可以不语，但可以看我手舞足蹈，听我
肆无忌惮地唱歌。相亲和恋爱其实并不冲突，相亲也可以成就一场恋爱，恋爱也可以缘起于一次相亲。只是恋爱需要的时间成本往往会更多一些，相亲就是去谈一场简化版本的恋爱，它比恋爱持续时间短，却往往能最快地到达恋爱的终点。诺亚走出方舟时，迎接他的是蔚蓝天空中美丽彩虹。彩虹是上天和人类立约的幸福的记号。我不奢望自己能拥有天上的彩虹，我只盼望着能有一盏小小的霓虹与你立约幸福。天上闪烁的星星和节日里绽放的烟花都是极美丽的，可是如果没有你，这一切与我都没有意义。你给我的感动并不多，有些只是短短的一瞬，但比起十足燃起的，却是留给我在这座城市里最明亮的火焰，温暖了我所有的记忆。携手和爱人结伴，开始一段异乡的旅程，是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在旅途中，深入了解彼此，发现，你是我的唯一。神话时代，潘多拉打开了魔盒，放出了所有，唯独留下了希望。婚姻也许是潘多拉的盒子，盒子里装满了鲜花和礼物，也埋藏着痛苦和折磨。但我依然愿意去相信，那些鲜花和礼物的美好是真实的，因为你就是我的希望。执子之手，与子偕老。王克飞、卢杰，新婚快乐。2011年2月20号。